欢迎收听华瑞投银观点。如果你这几天有在关注全球金融市场，或者正看着自己手里的资产组合思考下一步，心里是不是正充满了惊奇与矛盾的疑惑？就在过去的这3个交易日里，美股市场上一个原本被大家冷落，甚至被高油价压得喘不过气来的板块，居然像坐上了火箭一样，展开了史诗级的暴力大反弹。没错，这就是代表美国航空业的 Jets ETF， 在短短3天内疯狂飙飙了整整 12%。推动这场太空级大反弹的导火线，正是全球最关键的能源通道中东霍尔木兹海峡。在各方斡旋与伊朗冲突破冰的强烈预期下，经传有望在本周五，也就是2026年6月19日正式重新开放。受此地缘政治大和解的刺激，国际原油价格应声重挫，这直接为常年饱受高昂燃油成本折磨的航空公司送来了最大的一场成本大空包。但是就在全球多头弹冠相庆，航空股纷纷冲上近期新高的同时，瑞银最新发布的美股航空业深度报告却用最冷静的量化数据帮我们泼了一盆冷水，也亮出了一张最真实的底牌。瑞银指出，随着航空股在今天从盘中高点回吐了大约150个基点，靠着宏观地缘政治大新闻推动的本益比扩张行情，在短期内已经基本宣告买单。接下来整个板块的命运将会迎来一次历史性的微观基本面大回归。在即将到来的第2季财报季里，各家航空公司最真实的运力、票价以及盈余上调弹性，将会彻底决定谁才是这场航空大变局中真正能飞得更高的黄金大赢家。今天我们带大家看清瑞银这份重磅报告，在油价下跌的新常态下，做好我们的不对称防御配置。瑞银指出，经过这3天高达 12% 的暴力反弹，多数航空公司的估值倍数在短线内其实已经来到了合理甚至偏饱满的区间。我们直接用冷冰冰的数据来看看这张华尔街的估值账单。在2027年的预估共识中，美国航空巨头达美航空目前的交易本益比已经来到了10年5倍，而深耕本土的西南航空本益比也达到了10倍，加拿大航空则同样卡在 10.5 倍的高度，就连美国航空其本益比也来到了7倍的水准。瑞银分析指出，这项数据表明，在名义利差和油价预期降温的第一阶段，像达美、西南以及加拿大航空这类大龙头，其股价的估值扩张已经被市场基本定价完毕。如果接下来各家航司在第2季度的财报中无法给出强于预期的实质盈余上调，那么这些航司的股价将会面临阶段性的高位盘整。然而，在这片看似合理的估值迷雾中，瑞银却惊喜地为我们抓出了2个处于极端估值洼地、具备强烈补涨与超额重估底牌的黄金避风港。这就是瑞银在报告中重磅点名、给予强烈关注的联合航空以及阿拉斯加航空。大家可以试着想一想，在达美和加拿大航空分间站上 10.5 倍本益比的同时，本月接阁全新第3航之一，且在跨大西洋和国际航线上拥有极强吸金能力的联合航空，其估值居然被死死按在只有 8.5 倍的屈辱位置，而航线网络极具防御性的阿拉斯加航空本益比更只有8倍。这种严重的估值落后，在实体世界上根本不符合这2家公司强劲的微观基本面表现。瑞银分析指出，这场估值差的核心在于市场先前严重低估了这2家航司在下半年的每可用座位里程营收表现。目前华尔街市场对于全美3大航在下半年的 RASM 同比增速预期极其保守且悲观地设定在仅有 11% 至 13% 的区间。这项保守的预期本质上是默默假设了全球商务和休闲出游需求将在下半年出现失速降温，但华瑞本为这项悲观的假设反而为联合航空与阿拉斯加航空筑起了一道最强大的正向预期差防御盾牌。因为从目前的实际订班和客座率来看，实体出游的热度依然极其高涨。当接下来第2季度财报公布，各大航司陆续给出强劲的第3季度与全年展望时，这项仅有 11% 至 13% 的保守预期将会被无情击穿，进而逼迫全球主权基金和最敏锐的避险资金对联合航空与阿拉斯加航空发起史诗级的空头回补与估值重估，推动其本益比向着10倍以上的行业均值进行报复性补涨。更为震撼的是，这2大估值洼地恰恰是这一次中东破冰、油价下跌浪潮中
最完美的防御对冲工具。大家知道，燃油成本通常占据了航空公司整体营运支出中高达约 30% 的惊人比重。一旦本生5霍尔木兹海峡重启，国际油价的崩溃式下跌将会直接转化为航空公司燃油成本的血崩。在这种环境下，比起那些估值已经基本买单的达美或西南航空，手里握有 8.5 倍与8倍极致折扣的联合航空与阿拉斯加航空，不仅能完美吞下油价下跌带来的成本红利，更能凭借其超低的估值安全垫，在宏观高利率和全球贸易不确定性收紧的环境下，为投资人提供最强悍的防护。这是一场全球聪明钱去拥挤化、重回物质世界的去泡沫大洗牌。不过，未来仍有2大潜在挑战。首先是中东停火谈判在临门一脚时意外破局，若霍尔木兹海峡周5未能如期解封，地缘危机再次升级，导致油价暴涨，将会直接延迟燃油成本的降温速度。其次是全球宏观经济在下半年失速衰退，若全球贸易限制升级，导致跨国出差和旅游需求大幅下滑，即使有油价下跌的对冲，航空公司在客座率与票价上面临的下行重力仍会压低全年的利润兑现斜率。华瑞认为，瑞银这份最新的全球航空板块报告，用2027年 PER 估值与 RASM 预期数据，为我们梳理了关键财报季前夕最真实的实体经济题牌。这是一场由中东破冰稳定成本大后方，宏观估值扩张暂告端落，倒逼微观基本面回归，而联合航空与阿拉斯加航空凭借估值洼地确立超额补涨空间所主导的结构性重塑。华瑞认为，对于投资者而言，大家密切盯紧2条实务线索。第一是锁定即将召开的第2季度财报季，看看联合航空与阿拉斯加航空实际给出的第3季度 RASM 同比增速指引是否顺利越过 11%至13% 的悲观门槛，这将最直接验证其估值修复与利润爆发的成色。第二则是密切关注本周5霍尔木兹海峡重启谈判的实质性落地进度，看看全球油价与航煤成本是否真正开启了长期下行的通道。看懂这2项深具穿透力的微观营运指标，我们才能在油价下行与运力重组的全新赛道中抢占先机，避开拥挤的高估值泡沫，为自己的投资组合卡位最具性价比的超额盈余红利哦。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感谢各位的观看，希望今天的内容对您有启发。如果您喜欢我们的内容，欢迎追踪华瑞。若您对加入华瑞有兴趣，或是想要与我们进一步联系，欢迎随时与我们联络。